水啦。嗯，是嘿。我感觉台北市政府这两天怎啊变作强势嘛，怎啊硬开？但我抓无伊的逻辑是安怎？你敢知？你譬如讲，伊讲本地人讲一张200，伊即摆来讲百二，迄头前影片咱有看过，是我去现场，工地主任伫遐，我讲现在这贵，伊讲好啊，啊，我们把它剪下来好了。哦，即摆可能有讲到安尼，林建联即摆甲减落来啊。搁有一项，咱甲讲，哎，啊，唔是2公尺，爱种一张百香果，啊，你现在9公尺，甲种一张，伊迄阵未去讲，迄是创意啦。即摆啦，甲你吼偷工减料，伊来讲，迄创意。但是唔好忘记哩，就是讲，你这个钱，咱政府就是拿出嚟，你时阵拢是事后到来在讲。都咱咧讲空心菜，我阁有大家看一间。这个是产业发展局的，一张，拍摄，这张甲方宇都啊同款，20块，建工4块，无产业发展局，无同单位的，但是买同款的介绍，同款，来，这张是新工处的，同款，一张，来，顺便大哥拍一下，一张。来，你有大家看头前是咪空心菜？空心菜啊，嘿，空心菜啊，嘿，一张20块，同款，单价20，20块嘛。所以台北市政府，你唯一会当讲的是讲，可能我有种较少淡薄啊吼，啊，可能气候贵气，我甲大家报告啦，林建联有影啦，林建联有影，你读较朴素啦，啊，你也呆呆啦，我嘛读较呆呆呢。虽然我读较世俗，无像你遐朴素，但是呢，歹势，这张上交我去卖，你敢知？这张是。新工处新生三馆的工地主任，佮兼营造厂的专案经理陪我翕遮哦，来哦、喔，这是现场哦、喔，大家卖乌白拗啦，规排拢吃的吼、喔，选举也要到啊啦，我看逐代即摆人咧做空心菜啊啦，我争取用买有一点仔责任咧，我若乌白讲哦，这提供资料啦，这若假就对啦，这若假就对啦，我也卖算啦，我怎啊虽然今仔去报名，我怎啊来退算啦，天哪，干了这个代志，不是，我是建议